哎，咪咪，发现了一只流浪猫啊！哥们只带了狗粮，这小家伙好像不怕我，我叫他一下，他好像就过来了。哎，咪咪，上！只带了狗粮，没有猫粮啊！小家伙身上好脏啊，瘦不拉几的，真的是骨瘦如柴啊。我刚刚发现他的时候，他就在这个垃圾桶这里翻东西吃。哎，那个，咪咪。这个、狗粮它好像不怎么感兴趣。你这饿的骨瘦如柴了，你就吃一点呗，将就着吃一点呗。耐吗？咪咪。小家伙警惕性还是很高的，但是他好像不怕人，我一要碰他的时候他就躲躲闪闪的不让摸。这应该就是一只小野猫来的，没有给到他想要的吃的，这小家伙走了。